因为我之前就听过讲南投遮的咖啡是真好啉，不过是啥物时阵南投开始种咖啡的？南投国姓的咖啡是因为92大地震了后，伫崩塌的迄个土地面顶发现一丛咖啡苗。哦，是，就忽然间生伫遐的，对，啊，毋知影啥物人去种的。对，半年了后才发现迄丛咖啡苗，就是因为安尼，阮才开始种咖啡，开始转型。哦，尾仔就青仔就无种啊，嘿，就拢规个拢种咖啡。所以其实即马南投是有足侪所在拢是种咖啡的。有一寡所在，但是阮国姓算是一个大山区，阮嘛是国姓头一个种咖啡，去成立国姓的头一班的咖啡产销班。哦，算作是对恁开始的安尼。嘿，是啊，这转型的这条路其实嘛足艰辛的啦，因为早期其实政府是不推广、不鼓励的。对，为什么啊？因为他不知道说这个产业是不是会当杀成功，是因为尾啊，阮一直去比赛，比赛得顶了后，就开始大家就较重视，重视了后，大家都落去种咖啡，就愈种愈济，即马咖啡就变做阮国姓乡的一个产业的代表，对。